我穿成了星际兽人纹理，女主即将吞噬的那颗死蛋。当我挣扎破壳之际，整日凶狠暴力的风族兽人突然恢复了清醒，疯狂地涌向我所在的位置。他们向我奉上所有忠诚，赤红眼露出敏感的尾风，只为求得一份精神力安抚。求吴王怜爱。我，人家还是只幼年风啊喂。祝亲爱的王子公主们2024年暴富暴美，求求给猫猫个三连吧，猫猫和你们是真玩哦。正文现在开始。这颗蛋闻着好香，可惜好像没有生命气息了。随着意识迷迷糊糊清醒，我听见了一道感慨的声音。什么蛋？我睁开眼，发现自己泡在一片浑浊的液体里边，身体虚弱的无法动弹。液体外则是一层透明薄膜和晕黄色像墙壁一般的东西。突然心生一股不祥，这蛋说的不会是我吧？仿佛是为了我的想法，有人在外边使劲上下摇晃着。之前那道女生兴奋地喊道，林卷，我们把这蛋烤了吃吧。我被晃得晕头转向，听清话语后心里只剩一句呐喊，救命。等等，林卷这个名字该死的熟悉。这不是我看的某本美食星际文里边的男主之一吗？好像还是个厉害的上将，那么喊他的就是女主苏柔了。而我恰好记得原著里这段剧情，苏柔流落荒星，在山洞里捡到一颗死蛋，她作为一个爱好美食的人，选择了把蛋烤来吃。本来是个废柴的女主，吞噬完这颗蛋后意外觉醒了精神力，正好安抚了处于崩溃边缘的林卷，两人相处后感情迅速升温。如果这颗倒霉的蛋不是我，那我相当愿意歌颂他们的爱情。就在这时，我感觉到周围的温度忽然升高，浑浊的液体开始凝固。不能死，我不想死。我头上的触须疯狂摇晃了起来，不自觉发出一种特殊的声波，四肢用力去碰撞蛋壳。在我看不到的地方，林卷的表情愣了愣，眼神显露出些许呆滞，但很快又清醒了回来。而更遥远的虫洞深处，有的风族兽人在沉睡，有的在战场上厮杀，甚至有的被关押在精神力管控中心。他们不约而同地抬起头，看向我所在的位置，眼中涌现出疯狂神色。听到了，是伟大且不朽的女王。我听到了女王的传唤。就在我快要认命的时候，数股精神力突破涌向我的脑域，点亮了第一个节点。蛋壳破了，明亮的世界映入眼帘。我颤颤巍巍的飞离火堆，看向一脸惊讶的男女主。苏柔抬起手，想要将我抓住。啊，这不是一颗死蛋吗？怎么会活的？你差点把我害死了。我可以理解他的想法，但不代表面临死境我能淡然对待。另一旁的林卷则陷入了沉思，他看了看我金黄色的身体，皱眉问道：你是风族幼崽？不对，这个颜色。林卷忽然瞪大了眼睛，一把抱起苏柔，变回白虎形态就往外跑，快走。他是雌风，风族仅会有一只雌风，所有的雄风都会拱卫着女王，只有王族才会有像黄金般闪耀的颜色。星际兽人有很多种族，雄性有强大的战斗力，但需要有雌性的精神力安抚才不会发狂，但风族是最为特殊的，他们只会接受来自女王的安抚，不然哪怕是死都不愿意妥协。而在百年那场动乱之后，风族就再也没出现过雌风。这群战斗力强又狂热不讲理的家伙，要是知道有人把他们的至宝烤了。苏柔并不懂事情的严重性，她从林卷爪下挣脱，双眼亮晶晶指着我说道：这只雌风好漂亮，你把它抓过来给我当宠物好不好？我有点害怕，但不多，因为我已经听见了许多嗡嗡的声音，他们的精神力迫不及待地触碰了一下我的身体，亲切、炽热且强大。下一秒，我便落入一双宽厚的臂膀中。这个红发长耳的雄性风族小心翼翼的手微微颤抖，将我护在心口处，语气中是藏匿不住的后怕。阿黛尔来迟了，随后他冷冽地看向林卷和苏柔：你们要抓走我的王。阿黛尔毫不掩饰自己的杀意，哪怕对面有个娇弱的雌性，可兔族的雌性关他们风族什么事？林卷一个人可以和阿黛尔打平，但关键是他得护着苏柔，只能狼狈躲着漫天飞舞的火毒风针。苏柔又委屈又害怕的尖叫出声：你们不要再打了，坐下来好好谈谈不行吗？我又不知道这雌风的蛋还有生息，不然也不会想拿来烤啊。林卷头疼。我窝在暖热的胸怀里，听到这小声告状，我差点就见不到你们了。阿黛尔听闻怒火更甚，更糟糕的是周围的空间被撕裂开，一个有着蓝色长发的雄性兽人从里边跨了出来，他背后残缺的半边翅膀不停扇动着，神情焦灼的四处张望，最后落在我的身上。王，收回狂热的眼神。米勒挂起优雅的微笑，抬起手朝苏柔的方向一挥，禁锢空间。如果我没听错的话，这位兔族的小姐是想危害我们风族唯一的雌性幼崽，然后挑起种族战争，是吗？说完她又温柔如水地看向我，捧出一瓶冰蓝色的花蜜，轻声道：王，过来米勒这好不好？阿黛尔太没用了，应该由我来侍奉您。我瞅了瞅不远处跟木头人般动弹不得的男女主，又闻了闻诱人的蜜香，挪动身子张开手抱。识时务者为俊杰。阿黛尔气得跳脚，又顾及我只能将怒火按下：米勒，你这个阴沟里的臭老鼠，你精神力都还暴动着，万一伤到王担当得起吗？我已经吃上了米勒手指头沾出的花蜜，舔得滋滋香，感觉虚弱的身体都变得有劲了起来，并不理会两人的争吵。蓝发兽人看着我舔手指的动作，呼吸瞬间急促，他近乎贪婪地轻轻碰了碰我金黄滚圆的身子。没有任何一个风族会伤害他们的至宝，在他们最绝望、最痛苦、面临黑暗时出现的光。处理完潜在危险后，这两个风族兽人就开始用精神力扫描起我的身体状态。很快，他们的表情变得内疚且自责。我乖巧地问道：“是哪里不对吗？”阿黛尔深吸了一口气，看向我的眼神像是在看什么易碎的珍宝。嗯，先天不足，我早就猜到了，如果不是我的到来，估计这颗蛋根本没有破壳的机会。雌风破壳后会跳过幼年期，直接进入成长期。米勒爱怜地摸了摸我的脑袋，而您看起来还是只幼崽。
成长期的兽人通常会以人形态出现，只有幼崽会控制不好自身的能量，显露出原形体。不过请不用担心，我们的同族在赶来的路上，蜂巢里的神树也会庇护您顺利成长。我想了想，歪头问道，蜂巢里会有好吃的花蜜吗？当然。米勒勾起唇瓣，眼眸里的柔情几乎能掐出水来，我们冰魔蜂一族酿出来的蜜是最甜的。胡说，明明我们火毒蜂才是酿蜜能手。阿黛尔忍不住出声反驳。一旁被禁锢的苏柔和林卷没眼看，这颗荒星实在太偏僻了，没有航站，也没有来往的星际飞船，更不在联盟的领土之内。我感知到了不断靠近的族人们，他们就像星点，有大有小，在我的脑域中不断闪烁。我尝试地拨动了一下最近的那颗星点，突然抱着我的米勒身体瞬间僵直，白净的脸庞浮上潮红，他隐忍又克制的喉咙上下滚动，吐出一句，王，现在还不适合，以后想做什么都可以。我啊，好像有哪里不太对劲。就在我茫然之际，地面砰砰响动，云层坠落一颗黑球，随后转变成机甲站立，从里头走出来一个颇为高大的身影。风沙中他朝着我走近，宽厚的肩颈上扛着把铁锤，黑色背心下是流畅的肌肉线条。苏柔的表情变得激动，祝贤老师，您是来救我的吗？这难道是女主的某个官配？看起来是个强敌。我害怕的缩了缩身子，问道，你俩能打得过他吗？不用打。阿黛尔眼神略带敌意，神色莫名的答了句。陌生雄性已经走到了我的面前，他没有理会苏柔，而是直接单膝跪下，厚重的声线稍显冷淡，王。说完也不等我的回应，拎起铁锤找了块空地，哐哐当当的敲了起来。我甚至还没看清这位新族人的脸，他是不是不喜欢我？我茫然的摸了摸脑袋。您太小看自己的魅力了，米勒解释道，土著风都是这种沉闷的性格，寡淡又无趣，不像我们冰魔风。我这一踩一踩的，不要太明显。很快哐当的声音结束，祝贤捧着一个精致舒适的晶石窝送到了我面前。王，这是您的床，冰魔风的体温低，不利于您的成长。他小麦色肌肤上流淌着汗水，耳尖通红，我的视线几乎粘在晶石窝上，压抑不住天性嗡嗡飞了进去。看到我的反应，青年冷硬的棱角柔和了几分，眸中是掩盖不住的雀跃欢喜。目睹一切的苏柔失落极了，他身侧的林卷也是无语凝噎。我没记错的话，帝国军校的 S 级机甲建造师好像就叫祝贤，多少人排队都求不到他出手，大老远跑来弄个窝，是不是离谱了点？浩瀚无垠的宇宙中，一颗被铸成蜂巢的星球中央，巨大枯黄的树枝抖了抖落叶。短暂的眩晕之后，我走出米勒斯开的空间通道，便听到了亲切的呼唤。我想飞过去，却被沉默寡言的祝贤拦住。他面露警惕，蜂巢里有虫族的踪迹。随着祝贤的话语落下，一只只长着绿色镰刀的虫族从巢穴下涌了出来。贪婪是沙的声波攻向我的精神海，却被一层无形的金色屏障反弹了回去。虫族所到之处寸草不生，他们会吞噬掉星球核心以及全部具有生命力的东西。这群侵略者是所有兽人的公敌。看到老家被偷，阿黛尔红发飞扬，怒气冲冲化为庞大的火毒蜂形态冲上去厮杀。一旁的米勒抬眸，残缺的翅膀扇动，卑劣的土著蜂，你留下来保护好王。青年点了点头，把所有防护罩往藤窝堆。我伸出脑袋，呆愣地望着蜂巢中央，一红一蓝的颜色几乎要被铺天盖地的虫族淹没。神树和我说，他很疼。我仿佛体验到了那种被啃咬的疼痛，血液浑身沸腾了起来。很快，脑域中第二个节点被点亮，精神力之旧的大网中，许多密密麻麻、充满不祥的红点被摁灭。望着那群丑陋的东西，我轻声吐出一个字：死。砰！血雾猛地炸开，留下一地的晶核。来不及留下什么叮嘱，我两眼一黑便晕了过去，唯有一声声焦躁的呼唤余留在耳边。你们就是这样照顾王的吗？太让大家失望了。再次睁眼的时候，我躺在医疗舱内，听到一声声咆哮。舱外，三个雄性兽人正跪在冰冷的地面上，满脸自责，求风长老惩罚。白发苍苍的老年风族扭过头，叹了口气，等王醒来再决定吧。错更大的是我们，如果我们能及时赶来，王又怎么会受到危险呢？还有许多形态各异的风族点了点头。阿黛尔身上布满伤痕，头低垂着，手禁不住的颤抖。是我太冲动了，如果王醒不过来，那我就去陪他。突然，他声音停滞，和我的视线对接上。不用自责。我走出医疗舱，温声道，是我感知到了神树的呼唤，才选择强行进化。现在成功了，是好事。进化完后，我已经能变成人形态。就是这个视角怎么这么矮呢？没等我思考明白，米勒突然冲过来，一把将我拥入怀中。他眼眶微红，颤着声道，我们再也承受不住失去您的痛苦了。见我醒来没事，族人们都很高兴，一个个投过来狂热的眼神。风长老是最年长的风族，他告诉我，他们已经失去女王100多年了。兽人寿命悠长，正常情况下能有300岁。雄性拥有强悍的身躯，却深受精神力暴动的困扰。在没有女王安抚的这段时光里，他们就像一盘散沙，都不用风吹就散了。大半的族人死去，整个风族分崩离析，剩余的有些选择沉睡，还有的被关押了起来。米勒之前就被关在最高级别的精神力管控中心，就连蜂巢都差点被那群破虫子给占据。还有一件事需要告诉您。蜂长老露出自己的原形态，悲愤地说道，如果看到像我一样身体是青色的畸形蜂，千万不要相信他们，那群在女王死后脱离族群的叛徒，不配获得您的原谅。3年过去，土著蜂们把蜂巢建设的焕然一新。矿洞内，一头白虎正生无可恋地用爪子刨矿石。王殿建设在神树金灿灿的枝干上，让我能时时刻刻受到神树的滋养和庇护。苏柔穿着一身女仆装，娇俏脸庞对着镜头露出浅浅笑容，和美食直播间的观众打着招呼。她将煮好的蜜水端到我面前，殿下该吃饭了。
我咬着果实轻轻颔首，杀虫可以，达人下不了手，只好让男女主劳动赔罪了。别说女主厨艺挺好的，吃得多我又长高了不少。观众本来在夸赞美食，镜头一转突然就遭到了美颜暴击。啊呀，这个雌性好漂亮，暗金色的卷发，是哪个种族的王室？你们发现没有，柔柔之前不是说她是平民吗？但那些背景陈设都挺华丽的。苏柔动作一顿，将镜头关闭。她也不好直说，因为之前想把风族女王抓来当宠物，所以现在变成女仆了。而我误入的画面被截成图片上了星际热搜，恰好被某些人看到。深夜，一道身影极快地穿梭而进。我躺在宽敞的精室床上，盖着助显织的软被，半睡半醒间感觉到有热气呼在脸上许久。我还以为是阿黛尔，伸手推了推，迷糊道，今天不是轮到米勒站岗吗？你怎么偷偷来了？一道陌生清冽隐含怒意的声音响起，看清楚，我不是那些被你迷惑的风族雄性。我瞬间被吓醒，睁开眼看到的是一双青色瞳孔，在黑夜里尤为瞩目。他又羞又恼地盯着我。你是谁？我警惕地往后缩，头顶的触须摆动发出信号。你不需要知道。一抹失落从青年眼底闪过，他傲然地抬了抬下巴，亮出手里的刀刃。我来是为了告诉你，我们急行风不需要所谓的女王来控制，别妄想我风指会臣服于你。啊，我有些疑惑，急行风，风族还有这个种类，听起来有点耳熟。恰巧就在这时，收到信号的米勒已经冲了进来，看到那柄对准我的刀刃，他瞳孔一缩，无形的精神力喷发而出，整个风潮都在剧烈晃动。那双冰蓝的眼眸猩红，毫不掩饰的杀意化为一声风鸣。嗡，不好，他精神力暴动了。风指下意识地把我护在身后，挡住飞来的碎片，语气夹带嘲讽，女王殿下，你没给自己的子民进行过安抚吗？我失去了传承记忆，还没学会精神力暴动的兽人啊，会失去理智，只剩下破坏的本能，不想死就抱紧我。说完他扣紧我的腰肢，张开翅膀逃离现场。我担忧地望着四处破坏的冰魔风。米勒，精神力安抚到底要怎么进行？失去理智的冰魔风到处冲撞着，痛苦嘶叫，他不顾自身被风刃刮出的斑驳血痕，眼里只有这个偷了珍宝的小贼。该死，怎么还有空间能力？我的急行速度被限制了，头顶传来怒骂的声音。我闭了闭眼，脑域中那颗冰蓝色的心点暗淡了许多，甚至有一半已经染上了淡淡的红雾，而且还在不断扩大，那是和虫族一样不祥的颜色，再不安抚就来不及了。第六感告诉我，当红雾彻底覆盖时会发生不幸的事情。想到米勒平日里的照顾，我趁这个急行风兽人不注意，一把挣脱开来，反向迎上追赶的冰魔风。你不要命了？陷入狂暴的兽人是不会因为你是雌性就不伤害你的。风指一脸惊愕大喊着，想抓住我的衣角。其余赶来的族人也是一脸焦急，殿下，请您不要以身冒险。可那是我的子民啊，女王从来都不只是一个称号，还有责任。我义无反顾地来到了米勒面前，将其抱住。往日里最注重优雅仪态的他，此刻显得狼狈不堪。在众人担忧的目光下，想象的血腥场面并没有发生。巨大的冰魔风眨了眨猩红的双眼，破坏动作突然停了下来，小心翼翼站在原地不动。请帮帮我，我在心底呼唤着神树，伸出手，高度只够触碰到冰魔风的尾部。沉眠中的神树抖了抖叶子，源源不断的能量涌进脑域，受到指引的精神力拂去冰蓝色星点上的红雾，那些红雾接连被吞噬，在脑域中长出了一柄权杖。在权杖虚影形成的那一刹那，遥远的星际边缘有不知名的生物发出了愤怒的咆哮。很快米勒眼底便恢复了清明，他恢复人形态半跪下，握着我的手背低垂头颅轻轻一碰，虔诚地道，谢谢您我的王。其余的风族兽人们极度疯了，恨不得刚刚精神力暴动的是自己，第一个总是代表了特殊。不知谁先反应过来，纷纷化为原形态挤到我面前，露出敏感尾风。阿黛尔一头红发尤为瞩目，他可怜巴巴捂着胸口喊道，啊，殿下我也好难受，求吾王怜爱。也没人说风族还有吸精潜质啊。盯着这双双充满期待的眼睛，拒绝的话到了嘴边又咽了回去。算了，安抚一个和安抚一群也没太大差别是吧。我将精神力化为一张大网，把风潮上下都笼罩了起来。风族兽人们不约而同地显露出原形态，发出愉悦嗡鸣，原本有些凶煞的气息归于平静。哐当，风指手中的刀刃掉落在地，停下了准备逃跑的动作，青色风脸上只剩下沉迷陶醉。旁边的风长老冷哼了声，毫不留情一脚踹过去，把这叛徒抓起来。没出息的东西。躲在角落里的苏柔表情略显迷茫，不是说要用那种方式吗？他见过的雌性都是只给自己的伴侣安抚，为什么这样也可以？我趴在神树枝干上，慵懒地伸了下腰，安抚什么的，轻轻松松，易如反掌。女主的喃喃自语随风引入耳中，我才发现属于她的那颗星点好像缺了一角，这段时间吃的不少，顺便补上吧。下一秒，一股暖意滋润了苏柔干涸的精神海，碎裂的角落愈合了大半，粉粉耳朵失控从其头顶钻出，整只兔都呆滞住了。此时的我还不知道这一举动有多逆天，在星际历史上，兽人精神力无法觉醒属于天生性缺陷，根本不能治愈。遥远的矿洞中，见没有人看管，林卷停下挖矿的动作，趁乱拿出光脑发出了求救信息。觉醒了安抚能力后，我也从幼崽期步入成长期。幼崽可以躺平，但身为女王有好多事情需要学习，比如说怎么提升风族的生育率。神树底下有一片花田，不同颜色的好运花会孕育出不同族群的风崽子，但自然孕育的时间具有不确定性，很漫长。如果有雄风想孕育自己的血脉，可以用血液浇灌，也可以请求神树赐下好运果，亲身上阵。负责教导我的是助显，他带着我到花田里看了看接包的好运花，土黄色的花苞中，光线下隐隐约约能看到小风崽子蜷缩的虚影，
我大为震撼，伸出手指点了点，好奇道：“这是你的孩子吗？”“不是。”朱贤耳尖通红，手臂上的肌肉线条紧绷。如果王想要的话，我也可以帮忙。这只土著风话语稀少，只会卖力干活，平日里没人觉得他会有什么私心。我的私库里全是他打造的各种高级机甲，此刻心思却昭然若揭。可不用不用，我无语望天，急忙跑开了。在我走之后，苏柔捧着一杯热气腾腾的咖啡，殷切地靠近那抹高大的身影。朱老师，您不打算回学校了吗？嗯。朱显垂眸，掩盖住失落神色。他掏出一罐自己产的蜂蜜，叮嘱道：“王喜欢喝这个，下次别泡咖啡。”苏柔没忍住，伸出手勾住朱显的指尖，鼓起勇气说道：“我也觉醒精神力了，你当我的伴侣好不好？我可以只给你一个人进行安抚和生崽崽，花枝孕育肯定比不过母体孕育的。而且女王殿下有那么多追随者，根本轮不到你。”朱显毫不犹豫地甩开了他的手：“不需要，王看不到我也没关系，只要能守护着他就好。”少女娇俏的脸庞上又羞又恼，湿漉漉的双眸中充满了乞求之意。我并不比他差，难道你就不能给我一个机会吗？远处，我蹲在门后偷听着八卦，思绪有些偏远。原剧情里的男主好像没有风族受人爱。突然，蜂巢里的警示声剧烈响起，有敌袭。光照保护层外，一艘又一艘的黑色星舰横列于上空，几十只苍鹰兽型机甲飞了下来，却被光炮击落。我表情肃然，来到殿中，吩咐族人们严阵以待。蜂巢坐标这么偏僻，这是从哪来的敌人？星舰没有开火攻击，僵持了半晌，才传出一道略带冷意的声音：“帝国不想与风族为敌，请尽快归还我的下属和雌性。”一只巨大的银狼从星舰里走出交涉，昂头嗷呜呼叫了几声。蜂巢的边缘，白虎兽人也从矿洞中钻出，激动地回应：“嗷嗷，元帅大人，我在这。”“哦豁！”我脑海中灵光一闪，帝国元帅，那不就是和女主基因匹配率100%的男主营销？这个世界雌性兽人稀少，为了解决生育率和精神力暴动的问题，在成年时都会进行一次基因匹配，越强大的兽人适应的匹配率就越低。这可是女主前妻最粗的大腿。既然如此，我命人将苏柔带进来，外头有一头银狼自称是你的伴侣，你可以走了。或许是不甘心作祟，他有些犹豫，看了好几眼朱显，问道：“殿下，我能留在这里吗？”我摇头，忍不住捏了捏他脑袋上的兔耳朵。如果以后想来蜂巢做客，我随时欢迎。好舍不得女主的厨艺，但如果强行留住他，就要发生纷争，我的族人可能会因此失去生命。作为女王，是要会权衡的。银狼很是高冷，只有见到苏柔时，表情才柔和了几分。不知道那头白虎悄咪咪和他说了什么。临走前，他将目光投向了我。虫族有进攻的迹象，这里位于前线，也在他们的目标之内。这是提醒吗？我点了点头，刚要道谢，就听到他接着说：“如果蜂巢被覆灭，帝国可以为你们提供一块新的领地，只需要蜂族女王多收几个异族伴侣即可。”我，异族伴侣。一旁的助显面无表情，字句未发，操控着无人机甲飞到星舰上自爆。米勒冷笑了声，和阿黛尔联手冲上去围住银狼：“给你脸了，感激于我们的王。”所有蜂族悍不畏死的攻向星舰，怒意盎然。我变回原形，黄金色的透明翅膀在阳光下耀眼极了，头顶触须轻轻摆动，浩瀚的精神力包围星舰，压制住敌方的能力，再分出一缕缕连接族人，种族增益 buff 套上，都套上。他们为我而战，我又怎能忍气吞声？人我们还了，要个赔偿不过分吧，元帅阁下。银霄最终还是低了头，留下一箱昂贵的能量晶石当做赔礼。有虫族压境的威胁，他不敢把兵力浪费在此。星舰来的时候有多威风，逃离的时候就有多狼狈。打一顿下来，众人身上都挂了彩，有的还是被抬进医疗舱。收获的能量晶石用来碾碎给神树和花田当肥料，肥料刚浇下去，神树便抖了抖枝丫，一股欢喜的情绪蔓延开来。有不少花苞打开，飞出来一只又一只圆溜溜的幼蜂，亲昵的绕着我旋转。有家长的就会上来认领，把自个儿的蜂崽子领走。没家长的由长老带。阿黛尔委屈巴巴地凑到我身旁，露出掌心的血痕：“王，好疼啊！”米勒抱着胳膊，毫不留情地拆穿他：“啊，要不是你把火毒附在伤口处，估计下一秒就痊愈了呢。”两人像小学鸡一样吵了起来。我掺和不了，告辞。休整好后，蜂长老一脸严肃地向我请求召开族会。王，那只银狼说的是真的，我探测到了属于虫族的声波，这说明对方正在朝这边靠近。嘶，虫族的难缠我曾亲眼见识过，把大家都叫过来吧。等族人们一到齐，就开始讨论解决方法。我提议让年轻的族人护着女王离开，我们这些老蜂会誓死守护族地，和那群该死的虫子同归于尽。不行，我皱起眉头，要走一起走，不走就留下来一起战斗。蜂长老满眼慈爱地望着我，叹了叹气：王长大了，有些秘辛也该告诉你。上一任女王便是死在了虫巢里，没有人知晓虫族是从哪冒出来的。帝国星域原本有32颗宜居住行星，如今已被啃掉了10颗。边域战线一退再退，普通的武器根本杀不死虫族，他们防御力很高，只有高等级的精神力和机甲能起作用。而相应高等虫族血液会污染兽人的精神力，加快他们暴动的进程。最关键的是，有虫母在，虫族的数量可以说是无穷无尽。风长老也不知道，当年的女王为什么会一意孤行闯进虫巢去杀虫母。显然女王没成功，但她也重创了虫母，换来了星际百年的和平。金黄色的树枝颤了颤，是权柄。我欲言又止，神树说母亲想夺走虫母的权柄，虽然不太理解，但我下意识就联想到了脑域里的权杖虚影。那虫族这一波是要来复仇，神树和花田都是风族的根本，不可能舍弃。见我执意留下，风长老也没接着劝说，
然而姜还是老的辣。过了半月，刚布置好蜂巢的防御工程，我人还在睡梦中，迷迷糊糊就到了帝国首都醒。见我醒来正愣的表情，米勒一脸歉意，是封长老吩咐我带您逃离危险。无形的怒火从心口涌出，我抿紧了唇，背过身去没理会。王，不想搭理。他突然闷哼了一声，径直倒在床沿边，苍白面容近乎透明，黑鸦羽般的睫毛低垂，吓得我一哆嗦。你怎么了？请您不要怪罪于我。米勒面露哀求。我顿时了然，蜂巢的位置很远，来到这估计撕了不少空间，精神力透支而已，问题不大。打开光脑，我想买去蜂巢附近的星际航班，却发现去往前线的飞船都停运了。热搜上挂着词条，警号疑似虫族进攻红木星，警号红木星就是距离蜂巢最近的那颗居住行星。我的族人在面临巨大的危险，不行，得想办法回去。手一滑，突然看到左下角弹出个熟悉的美食直播间，长着兔耳的雌性兽人正在一间崭新的餐厅里忙活，甜甜笑颜搭配上美食，令人胃口大开。我盯着那串餐厅的地址笑了，来都来了，也该去见见老朋友是不是？听到我这么一说，装柔弱想博取怜爱的米勒一个鲤鱼打挺，王要去哪？我陪着您。首都星极其繁华，到处都点满了科技树，边域的战火并没有影响到这里。一路上有许多兽人热切地盯过来，不乏上前搭讪的，全被米勒冷脸劝退了。苏柔的餐厅就开在中央街，客人却没多少。看到我，他很是惊讶，殿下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能见到你。我也没想到。省去不必要的寒暄，我开门见山地说，你应该很想念远在边域的元帅大人吧？啊，他很诚恳地摇了摇头，不想。我不，你想，你不想我怎么能搭顺风飞船回去呢？就算航班停运了，肯定也要运输物资过去，毕竟女主可是我在首都星唯一的人脉，得用起来。苏柔答应了，但她也有个要求，殿下帮我直播一会儿就好。难道出镜是阿人的宿命？我僵硬着身子在镜头前面无表情念着餐厅的广告语，飘过的弹幕全是科颜值的，没一会人流便爆满了，其中有大半都是要来和我合影。米勒看着那些要和我贴贴的兽人，气得咬牙切齿，可恶，雌性也不能贴王这么近。我感受到他的怨念有些好笑，嗯，这怎么能不叫自食其果。我用苏柔的身份搭上了两日后前往红木星的运输飞船，几次空间折叠跳跃后，窗外的星河就变成了四处飘落的红枫叶。元帅大人派了他的副官来迎接伴侣，然而副官并没看出我是个冒牌货，臭着脸说了一句，夫人请吧，我带你去基地。棕熊兽人是出了名的脾气差，副官也不例外，他忍了又忍，最终还是没忍住，和手底下的士兵吐槽，娇弱的雌性就应该老老实实待在后方生崽，来前线添乱做什么。元帅也真是的，纵容伴侣胡闹，还派了我们这一大队人过来保护他，声音大的嘞。我停下脚步，按住要出手的米勒，笑盈盈问道，娇弱的雌性，你是在说我吗？副官也不怕，他是个万年单身汉，向来看不惯身边的人将雌性捧得太高。他眼神鼻冷哼道，这本来就不是你该待的地方。我的回答是将浩瀚的精神力凝成一把巨锤，狠狠敲了过去。啊，上一秒还在趾高气扬的副官痛呼出声，抱头趴在地上，控制不住地现出了棕熊原型。你做了什么？我低头看他，天哪，你比雌性还弱，应该待在哪？垃圾场。棕熊厚重毛发下的脸庞涨红，是气的。周围的士兵们也不敢再有小动作，老老实实护送我到基地。基地建设于空中，远远望去，透过云层似乎能看到越来越近的虫巢。红木星已经是全民皆兵，普通民众早就坐飞船离开了。关上房门，我问米勒，技能冷却好了吗？他冰蓝色的眼眸望着我，最终还是败下阵来，无奈地笑了声，撕开一条空间通道。走进通道前，门外脚步声哒哒响，我似有所感地看过去，正巧和刚打开门一脸错愕的银霄对视上。银霄，伴侣呢？一阵眩晕过后，我刚站稳身子，就感觉一道凌厉的攻击从背后袭来。不对，我抬眸望去，发现是一只多爪虫族，比之前见过的更要棘手。见偷袭没得逞，他开始呼叫同伴，和米勒打了起来。蜂巢上下蔓延着一种有腐蚀性的黑色物质，发出刺耳的滋滋声。神树的枝丫失去了光辉，悬挂着密密麻麻的红茧，还有许多虫族在啃食。只有树心还散发出微弱的光芒，像是大风里的烛火，随时都可能灭掉。不祥的预感涌上心头。那些红茧，我呼唤着神树，却没有得到回应。就在我准备展开精神力查看的时候，一只手将我扯进角落。别出声。风指把食指抵在我唇边，眼神幽暗。如果你不想被吞噬的话，就安静点听我说。虫母快要苏醒了，风长老，哦，也就是我的父亲，他受到虫母指令，故意将你引走，破坏了神树的根部。没了神树的庇护，虫母苏醒将控制所有风族虫化。他轻笑，指了指自己和外边战斗的米勒，包括我，也包括他，当然不包括你，因为虫母想吞噬你的权柄，你们之间只能活一个。我一脸茫然，什么意思？风指拿出一条项链递给我，上边镶嵌着半颗金黄色的核心，引得我心神一颤。这就要从上一任女王说起了，先辈遗留的东西，我想应该交给你比较合适。金黄色核心在我的掌心化为一滩液体，凝实了脑域中的权杖虚影，还有许多知识。当年我的母亲失败后，虫母将它吞噬，获得了对风族的控制权。结果因为神树的压制，它只能控制畸形风一脉叛出，失去权柄。按理来说，我是没法破壳出生的。原著里也确实如此，怪不得我先天不足，原来是这么一回事。如今我的存在已经威胁到了虫母，或许更遥远来说，还影响到了虫族。为什么帮我？我颇为复杂的问道。风指傲然撇过头去，耳廓隐在黑暗中，红得滴血。我不是帮你，我是为了帮自己，如果一定要受到控制，我宁愿受制于你。最后一句几乎是微不可闻。
米勒对峰值很是厌恶，但线下也只能放开芥蒂合作。靠着空间和极刑的能力，我们避开查探的虫族，悄然地来到树心的位置。微弱的光辉里庇护着几只风族幼崽，他们看到我便叽叽喳喳开喊：“王，您来救我们了！阿戴尔叔叔让我们告诉您，赶快离开，有埋伏。”我的心不断往下沉，捏碎剩余的能量晶石喂给神树，才勉强唤醒了神树的意识。去虫巢杀死虫树，一股微风将我推离，却被早已在此等待的风长老拦下。王，你要去哪？他表情一如既往的慈爱，只是双眼变得猩红狰狞，双腿已经变成了八只虫族。不如留下来，加入我们吧。说完便扑了过来。走，米勒上前阻挡，他将我推到风止身边，声音飘远：“你对虫巢比较了解，快带王离开。”风止点点头，抱着我便开启了极刑能力逃生。我忍住泪意，远远看着米勒也被织成了红茧，一双手盖住遮住我的视线。别看了，虫化需要一定时间，只要你及时夺回权柄，他们还有救。冷静下来后，我让风止带我去前线战场。孤军奋战不可取，我们需要和帝国那边合作。银霄似乎早就预料到了我的到来，他坐在办公椅上，双手抹擦装有酥柔照片的相框，淡淡问道：“殿下是同意接收异族伴侣了吗？如今不同往日，可能要加价，我的士兵们有许多都需要安抚。”不，我叹气道：“安抚可以，伴侣不行。你帮我拖住虫族大军，我去解决虫母。把握多少？一半一半吧。”好，银霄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。对抗虫族本就是他们的责任，哪怕不成功，也能拖延时间。这是一个不会亏本的买卖。沟通完，我闭上眼睛，用精神力将所有心点笼罩，吸收起红雾，在正面对抗之前增强点实力也好。基地外，许多精神力暴动的兽人突然停下了怒吼的动作，互相看了看彼此。我好像清醒了，兽神在上，我现在好安详。于是虫族大军再次进攻时，面对恢复理智的对手，头一回受到了重创。他们还不知道老家已经被偷了。昏暗的虫巢内，我和风止变回原形，在洞口中穿梭。密密麻麻的虫卵四处堆积，在温室里孵化几块，还有一些骸骨。厚重的腥气令风作呕。越靠近虫母所在的位置，风止身上的虫化现象就越发严重，手也变成了虫脸。你在这等我吧，我制止他的前进。放心，风止哼哼道，我才不比那些家伙弱，没有我带路，走错一步就会将虫母惊醒。你唯一的希望就是在他苏醒前将其覆灭。咚咚咚，虫母所在的巢穴位于最深处，像血管一样的东西弹跳着，连接底下的庞然大物，为其输送营养。眼前的场景让我倒吸一口冷气，即使在沉睡，他鼓囊的腹部下依然时时刻刻在产卵，静静趴在一棵枯树上方。去吧。风止仅是看了一眼，青色双眸便血流不止。虫母厚重的外壳，导弹都打不穿，物理攻击是行不通了，那就只能精神力。完全由红雾浓缩而成的星海剧烈翻滚着，抗拒我的靠近。黑暗中，一双猩红的眼眸突然睁开。是你啊，我的分魂。分魂？不，我只是我自己。我不理会他的话语，争分夺秒吸收着红雾。看来你不相信，要不是当年我为了将分魂放在风族那颗蛋上，夺取剩余的权柄，怎么可能会放过一口小点心？虫母缓慢挪动了下身子，喷出一口毒雾。既然你不信，那就听一听我的召唤吧。说完，他发出一声怪异吼叫，然后得意地看着我。十分钟过去，我俨然不动，他的上空出现一道虚影，因为受惊兔耳竖直。不可能，怎么会是兔族兽人？还觉醒了精神力，虫母的分兔兔魂居然是女主。我震惊点 JPG， 他气愤极了，一口就要将分魂吞下，却被我抢走。苏柔，快醒醒！虚影从蒙昧状态中恢复清醒，眼中满是挣扎。我不想被吞噬一个小小的分魂，妄图反抗不过是浪费时间。毒雾麻痹了我的神经，我松开手，恍惚间好像回到了上一世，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儿，没有人在意生死，就连活着都是一种奢求，死了也没给罪魁祸首造成什么影响。不，如今我是风族女王，有爱护我的族人，正在等待拯救。我瞬间清醒过来，脑域中的第四个节点亮起，周身已经被许多虫族包围着。杀掉他，我的孩子们！我同时调动权柄，轻声吐出一个字：死。虫族们晕头转向，分不清该听哪个上位者的号令。趁现在，我朝苏柔大喊道：“不想死，就用精神力攻击他的腹部。”虚影在虫族中挣扎，向着腹部冲撞。我不要变成丑陋的虫子。虫母怪笑道：“结结结，没用的，无视不死不灭的存在。”就在他分神的那一瞬间，我的精神力和权柄凝为一把巨斧，狠狠向枯树砍了过去。失去栖身的地方，虫母这才发出惊慌的声音：“不，该死的风族！”他巨大的身躯开始崩塌瓦解，最后只在空中余留一颗血色的核心，滴溜旋转。一缕异香蔓延，所有虫族跟失去理智一般，疯狂地爬上虫母残存的身躯。我将核心里的能量吸收，这才明白神树说的为什么是杀死虫树而不是虫母。造物主是公平的，虫母具有防御力 max 的身躯，有强大的精神力和繁殖力，但它和虫树共生，永远不可能离开这里。只有同位的权柄才能彻底将其覆灭。风族和虫族本就是两个对立面。离开之前，我带走昏迷的风止和一些恢复清醒的极刑风族人，给虫族下了最后一道命令，全部归回虫巢，开启自毁模式。蜂巢里的红茧消散，掉落一个个蜂族兽人。神树重新恢复活力，兴奋地抖了抖枝叶。恢复神智的蜂长老想起自己之前干的事，悲愤欲绝地要自尽。我居然想谋害王，真该死啊！最后被我拦了下来。您别自责，毕竟是被控制了，而且您还留了余地，没把神树的根全挖走。解决完大事，之前强压下的疲惫之意也涌了上来。我立马躺上床睡大觉。
不知道是不是一下子吸收了太多能量，我打了个嗝，突然觉得体内有热意涌出，空气中散发出甜甜的味道。阿黛尔爬上窗口，一脸兴奋地喊道：王，快拿瓶子接着，凝淡的蜂蜜好香。米勒从旁边敲了他一个板栗，优雅地撕开空间，踏进屋内。看来你已经进入成熟期了，我能自荐枕席吗？助显推开房门，一言不发，眼神灼热。只有风止还躺在医疗舱内。我，你救命，一个都不想要啊呀。那一晚我拿出了风声中最快的跑路速度，主打一个只要跑得够快就没人能追得上。番外，仔仔苏柔抱着蛇仔仔来蜂巢游玩时，才知道蜂族最近有大事发生。为了提高生育率，女王颁布了一条政策，鼓励大家和异族通婚。一时间，蜂族雄性在外大受欢迎，因为他们不仅实力强大，还可以自己孕育小崽子。是的，蜂族雄性自己有孕囊，只不过他们通常都喜欢用好运花，毕竟好运花一个人就能用。饶氏苏柔听完也觉得有些动心。她走进王殿的时候，我正面对着蜂长老的催婚。女王殿下，您就看在大家的份上，选个王夫吧。我扶额，长老，以老师求放过。思思掷一条手指粗细的墨色小蛇从苏柔腕上探出脑袋，清脆地说道：妈妈，依依好看。这是你的女儿吗？真可爱。我摸了摸小蛇冰凉凉的鳞片。苏柔笑着点了点头：可爱吧。你要不要也？风长老见缝插针：殿下，小风崽子也很可爱。停停停，我叹了口气，在两人震惊的目光下掏出两颗蛋，一颗金黄，一颗纯白，没有颜色。实不相瞒，一胎双生。苏柔，风长老，风族上下都震惊了。王有崽子了？什么时候的事？崽他爹又是哪个？对此我只是神秘微笑，不可说，不可说，实在是不好说。两颗蛋被放在神树底下孕育，金黄色的肯定是雌性，也就是下一代女王，一时半会不可能破壳。于是众人把目光和期望都放在了白蛋上，毕竟雄蜂的颜色就是最好的证明，在很久之后这个谜底才会彻底揭开。至此全文完，感谢观看，期待一下新作品。